要是能让我跟他共度良宵，就算少活10年，我也愿意啊。兄弟们，回横店好几天，终于接到戏了。今天演一个外卖小哥，等下还有吃盒饭的戏份。嘿嘿嘿嘿。到了剧组，先来化妆。你好，我是那个外卖员乙。好嘞，谢谢老师。到片场了啊，先去换个衣服。换好了，兄弟们，像不像？说实话，以前我在老家还真当过外卖员呢。现在还早，剧组还在准备啊，等轮到我拍戏，估计要很久了。所以全演在现场一定要学会怎么消磨时间。哎，今天我还带了个片场神器啊，雷鸟 Air 3眼镜，这个是个消磨时间的好东西啊。你看，只要把它插在手机上啊，然后这么一戴，就能躺着看视频了。我先搞个外卖员的视频看一下，找找这个角色的感觉。要是能让我跟他共度春宵，就算少活10年，我也愿意啊。对不对？你干嘛？这是什么啊？你要不试试？哟，好，兄弟们，到我拍戏了，好久没拍戏了，竟然有点紧张。哎呦，盒饭来了啊！谢谢老师，谢谢老师，这个是道具啊，兄弟们，现在还不能吃。是不是昨天的？哇，这菜不错啊，兄弟们，你看鸡心啊，还有这什么茄子、土豆丝儿啊，可惜凉透了。3、2、1，开始。搞错了，再来。 3、2、1，开始。老板，这几天不见，你这身体是越来越虚了啊！我去，你才虚，别嘴硬了，照照镜子，你的嘴唇都白了。不行，赶紧去医院看看吧，啊，搞不好是肾虚啊。我操，他怎么是这样？哎，你是不是经常去那不三不四的会所了？染上病了吧你？啊，兵哥一句劝啊，这快活是一时的，要是染上病了，后悔可是一辈子的。下手我可不去那个地方。我不信。哎，你一个臭屌丝，女朋友都没有，你能忍得住寂寞？哎，说不定啊，他全靠的是五姑娘呢。你还有这手艺啊？啊！这小子真精呀！要是能让我跟他共度良宵，就算少活10年，我也愿意啊。切，很好看吧？就那样吧。那你小子真能吹牛逼啊！就你这样的，就算跑断腿，人家看都不看你一眼。哎，老三，他好像朝我们过来了。这还真是，该不会是看上我了吧？难道我的春天终于要来了吗？什么？谢谢。你老实交代，你们到底什么关系？王凡，你是不是为了装逼，花钱雇了个演员啊？我才不跟你们两个一样无聊，是我室友。你吃了什么东西啊？像话吗？像话吗？没天理啊，王凡，你真该死啊！说实话，你俩是不是什么姿势都试过了？神经病，不应该说了，上班去了。哦，兄弟们，收工吃饭。好久没拍戏了，好刺激啊！放饭，放饭，好嘞，吃上一次啊！哎呀，跟我刚吃的不一样哎，吃个1份吧，啊，吃1份吧。这个今天是1人1份的，兄弟们。
哎，久违的剧组盒饭，看什么菜？我先吃一份，如果等下吃完还有的话，我再拿一份。哇，可以！番茄炒蛋、花菜炒肉、大力丸，还有土豆炖肉，实力剧组。我刚刚还拿了一碗汤啊，这是什么汤？南瓜汤，南瓜汤。来吧，盖上一盖。吃完回去看看还有没有啊？还有多的吗？有多的吗？米饭有的时候，菜呢？菜没了，菜没了。哦，好吧，好吧，那算了算了。啊，兄弟们，没有了，没有了，那就算了吧。今天可能没订够啊，把这个汤喝完。这个汤也是不错的，那它里面有那个南瓜，还有这个豌豆。好，吃完了。OK， 收拾回家。好，兄弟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先拍到这儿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这是自律的一天，